这一位25岁的女子哦，最近连续2次哦，在这个西门町附近呢都被怪人靠近，然后呢就发现呢下半身的衣服竟然有粘稠的液体，疑似是体液啊，这样恶心的状况。我们立刻把时间交给记者丁馨雅，带我们来了解。馨雅，请说。好的，主播，各位观众，暑假到了，不过西门町却疑似出现体液怪客，有一个女子连续在这边被泼了体液2次，我们来听听看警方的说法。她是尾随的动作，然后手有伸出去涂抹她的左小腿。好，那这名女子呢，当时是跟警方来派出所来报案呢，是说自己在6月2号上午9点的时候，跟6月15号上午9点，都在这个西门町峨眉街、汉中街这附近一带呢，是碰到同一名男子。经过他的时候，他就发现这个屁股的地方是被碰了一下，结果再一看就发现上面有体液。而这2次女子被害女子就说疑似是同一个人。那么呢，他就跟警方报案，警方目前呢是已经锁定了特定的人士哦，来追缉当中。那么以上就是现场的最新情形，主播。好，实在是蛮恶心的，西门町竟然出现这样子体液怪客，有女生呢2度遭到涂抹，警方目前也在深入的追查当中。